颜水老师是一个非常理性的画家，就是他对建筑物或者是对立体空间的概念非常清楚的。但他是一个理性的画家，他同时也是一个感性的画家，就是他的感情只是埋藏的比较深一点，就是他的画面经常有一种诗意的抽象的空间，他不是很直接的去表达他个人的这种自我意识很强的作品，不是，他总是非常委婉的表达他对台湾的关怀。就比方说，他有一幅描写垦丁的这个斜阳，整个这个垦丁平原看起来有点像台湾岛的缩影，太阳的这种温暖的感觉浮照着台湾的大地，像一个史诗一样，是对台湾的长远的一种祝福。他跟我们一般所熟知的画家很不一样，就是他不是为个人去想，可以说他是想，如果我学到了什么东西，我能不能回馈给台湾的社会。